这算不算可遇不可其形状以及价值？万万没想到，在这里生长了几十年的树居然没有足根，可能与周围的环境有关，太靠近水源导致主根已经腐烂，并且新根也没有扎太深。还好主干没有问题，这次不是因为旁边的薄坎肯定断裂。接着又面临一个更大的难题，怎么搬运和运输成了问题。这么大旧苹果和老爸肯定是搬不动，即便是多找几个人，这个高度接近5米也不好搬运，并且也不可能像之前买的带刺的那种，把树干全部修掉，只留主干。掉落下来的叶片我准备全部带走，不仅是因为房屋周围种的龙舌兰植物正好缺仙人掌来搭配，更重要的是这也是我想买的无刺品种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树的主人才说出了这棵树的由来。70几年的时候，他去城市给一家老板家做工看见的，老板告诉他，这个品种的仙人掌不仅可以食用，还有一定的美颜功能，最重要的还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所以他当时带回来一片，扦插于此。经过了这几十年的日夜兴替，才有了现在的模样。还好树离马路不远，为了避免2次伤害，决定去找一台吊车来搬运。就在驱车几十公里到县城找吊车的时候，在马路旁停了一辆既有吊臂又可以装货的水车吊，引起了我的注意。这不仅可以满足吊装的需求，又可以运输，最重要到家还是得需要吊装才能种下去，这岂不是两全其美？此时吊装师傅的一句话又让我紧张了，这棵树2根杆固定很重要，不然在吊装的时候很容易断裂，并且这类的植物它也是第一次运输，经过思索决定